这是一条能自己和自己玩的鱼。别看它们现在顺着水流在安安静静地等待食物，但一到交配季节，如果找不到合适的对象，短头深海狗母鱼就会展现出独特的能力，它们同时具备雄性和雌性的生殖器官。当两条相遇时，它们会进行交配，但若找不到伴侣，也能通过自我受精的方式繁殖后代。这种鱼的腹鳍和尾鳍具有特化的长鳍条，体长最长可达 43.4 厘米，但伸展时鱼鳍可超过1米。虽然用于支撑的鱼鳍看似僵硬，但短头深海狗母鱼仍具备较强的游泳能力，此时鱼鳍会变得十分柔软。它们通过调节体液充盈程度来控制鱼鳍的软硬变化。短头深海狗母鱼广泛分布于北纬40度至南纬40度的太平洋、大西洋与印度洋中，栖息在878至4720米的深海区域，能承受约2至4摄氏度的低温和超过400个大气压的高压极端环境。它们利用长鳍条直立于海床，逆流张开胸鳍，具有延伸的鳍条用于感知猎物。感知到猎物后，用鳍条将食物推入口中或快速跃起捕食。它们的眼睛高度退化，接近全盲，主要依赖机械感应与触觉，如胸鳍上的敏感鳍条，来探测水流与猎物的震动。短头深海狗母鱼是一种适应极端深海环境的奇特鱼类，因其独特的形态和行为被称为深海三脚架鱼。